转运权，在技术区我们已经顺利完成了火箭的功能检查和匹配性测试，完成了飞船的综合电测和加入扣罩等工作。目前火箭和飞船状态良好，已经具备转入发射阶段的条件。今天的天气也非常好，风和日丽，非常适合于船舰组合体的垂直转运。转运到发射区以后，我们还将继续开展船舰的功能检查、气运性测试、全系统发射演练、航天员现场确认以及火箭加注等工作。船舰组合体的转运也标志着神舟15号载人飞行任务正式进入到了最后的发射准备阶段。